1、2、3、4。爱像一阵风，若留袂住，就去无踪。爱天求地来勉强，也无啥路用。情像一阵风，若落袂停，就耽孤孤。山明海誓也是无结局，是啥物缘故？痴心的人袂乱，全然付出免亲轻重，受过伤的咸涩苦情，甘拢无得行。毋是有缘分你就赢。嗨，大家好，欢迎光临岳云爱唱歌音乐教室，我是岳云老师。今天要给大家分享介绍的这首歌是向慧玲小姐的新歌《爱情真伟大》，作词作曲是朱立勋。这是一首 B 大调的歌曲啊，就是我们在钢琴上面找到 B 的那个键呢，弹下去我们要唱到哆啊，这是4拍子的歌曲，一个小节有1、2、3、4、4拍，速度呢是大家有听到了哈，这个节拍器在打1、2、3、4，1、2、3、4。1分钟有124拍，这是轻快的歌曲啦。来，咪嗦咪瑞哆咪。咪嗦啦嗦咪，咪瑞哆咪，再一次嗦咪瑞哆咪，咪嗦啦嗦咪，咪瑞哆咪。这个爱呢有转音，请要带进来。还有一个呢那留袂掉这个也有转音，请要带进来。从头来，1、2、3、4。爱像一阵风，若留袂掉。对。那留袂掉，有没有发现？同学问我说，为什么我这里写一个乌掉？它的尾音是什么？乌，所以后面这个咪呢，我们就要发乌的声音。爱像一阵风，若留袂掉，就去无踪。爱天求地来勉强，瑞咪瑞瑞咪嗦嗦咪。瑞咪瑞瑞咪嗦嗦咪瑞半拍这个 D 呢是后半拍和这个来的前半拍。爱天求地来勉强，爱天求地来勉强，嗦嗦啦嗦咪嗦，2、2、3、4。嗦嗦啦嗦咪嗦，2、2、3、4，也无啥路用。2、2、3、4，也无啥路用。2、2、3、4，这个主歌的第一段在这里就唱完了。来，我们把它连起来。爱像一阵风，若留袂掉，就去无踪。爱天求地来勉强，也无啥路用。2、2、3、4，咪嗦咪瑞哆咪，咪嗦啦嗦咪，咪瑞哆咪。你看是不是跟前面完全一样？所以我说刚刚那是主歌第一段，现在呢主歌第2段来，咪嗦咪瑞哆咪，咪嗦啦嗦咪，咪瑞哆咪。情像一阵风，若落袂停，就耽孤孤。孤有转音。情像一阵风，若落袂停，就耽孤孤。孤呢只有半拍，然后有1拍，再来呢休息1拍。嗦咪瑞瑞瑞咪嗦啦嗦嗦，嗦咪瑞瑞瑞咪嗦啦嗦嗦。山明海誓也是无结局，山明海誓也是无结局。嗦咪咪瑞哆哆2、3、4停，嗦咪咪瑞哆哆2、3、4 1。是啥物缘故？是啥物缘故这个
我写了一个香烟的烟哈，这个庆烟的烟啊，这个修物件的庆烟对吧？这个烟啊，这个谐音在这里哈，它是什么缘故哈？来，我们从前来。情像一顺风，若路袂停，着担孤孤。山明海誓也是无结局，是啥物缘故？停，嗦瑞咪哆瑞三。嗦瑞咪哆瑞二三，痴心的人，痴心的人，痴心是一个闭口音，这个人呢特别的重要，请务必一定要把这个哆瑞哈，这个哆把它带进来，人。痴心的人，好，如果我不带进来呢？痴心的人。痴心的人，人是什么东西？不知道。可是我唱哆瑞人，你就听得出来啊，痴心的人。所以这个转音非常重要，请务必要带进来哈。瑞咪哆瑞，瑞咪拉嗦拉嗦咪瑞咪。来，我们再从痴心的人来，一二痴心的人。迷乱，全然付出变亲近当，咪嗦啦啦啦嗦啦哆啦哆哆嗦啦嗦嗦二三四一二，再来一次来，痴心的人。迷乱，全然付出变亲近当，受过伤的。受过伤的，这里要特别的给大家念一下来，苦涩咸正，苦涩咸正，苦涩涩要闭口，咸也是要闭口，正后面这个请要唱出来啊！咪嗦啦啦啦嗦啦哆啦哆哆嗦啦嗦嗦二三四一二，受过伤的苦涩咸正，甘拢无得行。一二，再来一次，受过伤的苦涩咸正，甘拢无得行。好，唱到这里，主歌两段就都唱完了啊！来，接下来我们来唱副歌。嗦啦哆哆哆哆啦啦哆，嗦啦啦瑞哆，嗦啦嗦啦嗦咪。不是有缘分你就赢，搁一摆来。不是有缘分你就赢。不是有缘分你就赢，继续嗦啦啦瑞哆，点点的翻倍，点点的翻倍，嗦啦嗦啦嗦咪，嗦啦嗦啦嗦咪，不知影，不是有缘分你就赢，点点的翻倍，不知影。哆啦嗦啦嗦啦嗦嗦啦嗦嗦咪瑞嗦咪，后面呢有一个真伟大，有一个嗦咪来，因为要换页，先给大家预告。哆啦嗦啦嗦啦嗦嗦啦嗦嗦咪瑞嗦咪，从点点来，点点的翻倍，不知影。世间的爱情故事不一定真伟大。来，我们来换页。好，来，我们换页。无甲你骗啦哈，后壁真正是真伟大。你看头前是什么？世间的爱情故事不一定真伟大。二三四一二，想动。来看一下哈，来看，真的。世间的爱情故事不一定真伟大。二三停停，嗦啦哆哆哆哆啦啦哆，嗦啦啦瑞哆，啦嗦瑞咪，啦嗦瑞咪，啦嗦瑞咪。阮的名，这个阮是后半拍哦，来按加，嗦啦哆哆哆哆啦啦哆。
想当时对阮唱的歌，当时当时啦吼，咱有时爱唱想当时有啊，想当初，但是呢，向慧玲小姐伊即个所在唱的是当啦吼，想当时对阮唱的歌，温柔来叫着阮的名，嗦啦啦瑞哆，啦嗦瑞咪。嗦啦啦瑞哆，那嗦瑞咪，温柔来叫着阮的名。好，后面呢还有一句，哆啦嗦啦嗦啦嗦停，嗦啦嗦咪瑞咪瑞哆。哆啦嗦啦嗦啦嗦停，嗦啦嗦咪瑞咪瑞哆。最棒的爱情故事听，也会真伟大。最棒的爱情故事也会真伟大。唱到这呢，继续还有2拍，然后停，接下来间奏8小节，然后反复，反复，我们要从哪里啊？来给大家介绍看一下，又从头了哈。所以第一遍唱到真伟大之后呢，又从头哈，爱情一阵风，好来给大家看一下背后呢，然后唱到呢这个呀，真伟大呢，我们就要跳第2，当然是1、2，不是，然后马上要看到旋钮，要接旋钮要接哪里？副歌哈，不是。有缘分你就赢，所以呢，这个首歌要唱2遍半啊。第一遍从头唱到真伟大啊，这个第2呢又唱到真伟跳大，然后1、2，不是接副歌啊，然后又唱到这真伟大，就唱完了啊。好，来，我们刚刚第一遍唱完了，对不对？我们来唱第2遍跟后面的半遍啊，来，从头。爱情一阵风，若留袂住，就去无踪。爱天求地来勉强，也无啥路用。1、2、3、4，情像一阵风，若落袂停，就淡孤孤。山明海誓也是无结局，是啥物缘故？2、3、4、1，痴心的人。袂乱，全然付出，免亲轻重，受过伤的咸涩苦涩咸正，甘拢无得行。2、3、4、5、6，不是有缘分你就赢，点点的反背，不知影。世间的爱情故事，无一定真伟大。想当时对阮唱的歌，温柔来叫着阮的名。最梦的爱情故事，也会真伟大。1、2，不是有缘分你就赢。来，哎呦，来不及，这个动作太慢哈，来不及把字给大家放大了。不是有缘分你就赢，点点的反背，不知影。世间的爱情故事，无一定真伟大。想当时对阮唱的歌，温柔来叫着阮的名。最棒的爱情故事，也会真伟大。到这里呢，这首歌就给大家介绍完毕了。这是向慧玲演唱的《爱情真伟大》，好听嘛哈，轻快好听。先来去 MV 哈，给欣赏一下，再回来学这首轻快的歌曲，就更加的有这个氛围哈。来。欢迎大家哈来岳云爱唱歌YouTube 的频道订阅按赞，并用力的给我们分享。岳云老师一定会这个尽可能呢来分享好听的歌曲来跟大家一起欢唱。今天这首《爱情真伟大》就给大家介绍到这边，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